在温哥华居住几年，最令我时时想起、难以忘记的是我与OvO的一段人鸟奇缘。时间倒回到2021年7月18日中午11点33分，我正要开始做饭，忽然听到阳台门口里面有什么东西掉在地上的声音。循声望去，看到一只大鸟从我开了一道缝的阳台门挤进了屋里。由于用力过猛，在挤进来的一瞬间摔了一下，弄出了声音。我第一眼就喜欢上了这只鸟。我非常好奇它是怎样来到将近20层楼高的阳台的，又是为什么选择来到了我的阳台。也许是因为别人家的阳台大多是空空的，而我在阳台上种满了植物，而它喜欢植物的缘故吧。鸟从地上站起来后，就开始探索这个新环境。我首先把家里现有的几种米找出来放在小盘上拿给它，又给它准备了水，然后出于对它的喜爱，就开始跟拍。期间我发信息告诉了女儿家里来了个大鸟，并随时把我拍摄的大鸟照片和视频发送给女儿。女儿也立即喜欢上了它。